八月初上映的中国电影《孤注一掷》，宣称根据真实事件来改编，讲述一个电脑程序员被贩卖到一个蒙名国家，陷入东南亚一个暴力诈骗组织的故事。《孤注一掷》已经成为中国今年票房排名第三的电影，收获超过38亿人民币的票房。由于片中那个国家和泰国极为相似，所以在网上就引发了关于泰国旅游危险性的讨论。泰国旅行社协会主席说，网上的负面言论是导致中国游客减少的原因之一。今年泰国驻华使馆亦都发表声明，向游客保证官方将会采取措施确保游客的安全。而柬埔寨的情况就更差，柬埔寨旅行社协会主席就说，他的公司今年到目前为止都未接待过中国旅行团，得到回来的反应是说，很多游客都对安全感到担忧。